如何更改 Instagram 通知音效？现实大部分人都有使用 Instagram 的习惯，可以分享平日的照片或查看别人的贴文。如果你想第一时间收到对方的最新资讯，可以开启 Instagram 的通知铃声。如果想更换系统预设的音效，该怎样做呢？ IG 的通知铃声只能够在手机的设定里更改。如果你是使用 iPhone 手机，需要先把系统升级至 iOS 17.2，才可以更换 Instagram 的通知铃声。首先回到手机主画面，点击设定，选择声音与触觉回报，选择预设提示，可以选择系统提供的免费音效，或是其他已下载的铃声。三全音便是我们最常听到的通知音效。完成设定后， IG 的通知音效就会变成三全音。如果你想调整通知音效的声量，回到声音与触觉回报页面，调整铃声和提示声。但是要注意的是，一旦把预设提示音更改，所有 App 的提示音效都会一同更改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点赞和订阅我的频道。